我是小个儿，我现在在花莲港。今天带我来花莲港干嘛？今天要带你去赏金哦。听说花莲外海赏金豚的几率非常高，希望今天可以看得到。你知道赏金之前要准备什么吗？防晒用品跟太阳眼镜。噔噔，我们要先去拜妈祖，祈求她给我们好运气。报到完毕，准备出发。猜猜看，小个儿今天会看到金鱼还是海豚呢？那艘船的后面，你看那边在跳，好多哦！有哎，它在跳起来。有哎，好多哦！啊，好近哦！小个赏金完喽！一开始出航的时候，觉得根本就是大海捞针，心想真的会看得到东西吗？结果我们看到了满满的飞旋海豚，它就在你的船边竞速，觉得人品大爆发，超开心的。一上船的时候啊，不要急着去2楼的座位区，最好的座位区其实就在船头，记得要去抢船头的位置。一定要，还有防晒要做好，怕晕船的要吃晕船药。再来，一定要去拜妈祖，更有机会看到金鱼海豚哦。小个儿的赏金体验就到这里喽，拜拜。